全公司的业绩是多少？哦，第一个问题，所以第一个问题很简单，你就直接怎么样，先切到那个我们的资讯组这个总表里面哈、哦，然后做什么呢？接下来的话哈、哦，我们就其实每后面都有题目了，所以我先了解题目一下，然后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是把那个 OK 第一个哈、哦，插入那个我们的枢纽分析表。那如果说我今天这个范围 OK 确定之后，那比如说我希望全公司的，其实就是把全公司的什么呢？全公司的那个它的销售金额，它有个栏位有没有？那如果说你不要列标签，不要蓝标签，它其实就是全部的加总 ，OK 哈、哦，全部的加总嘛。或者说你其实最简单啦、啊，销售金额上一下就好了，也是 OK 啦。就是说我们前提是用枢纽分析表哦，来。就偷拉到值就可以，销售金额放在值，哦，它就显示出来。不过没有千分位符号、哦、看起来不易阅读，所以我把它千分位符号加一下。那你可以看到哈、哦，它这边就出现哦，它的公司全部的业绩哈、哦，百万、千万、亿、24亿耶，哇，那其实营业额这样算不是算小公司了哈、哦。啊、哦，然后第二个的问题就是说，哎。你帮我加上什么？加上县市，啊，最好是县市排行榜也帮我列出来啊，哪一个县市销售冠军？我看起来应该台北市应该是比较前面哈、哦。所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那再来的话就是，销售直接就怎么样？直接在这个上方哈、哦，我们直接来做好了。如果要加上县市，很简单，就把县市名称呢，把它拖拉到哪里呢？县市名称直接拖拉到那个。我们的县市名称拖拉到列标签，所以帮我列表出来。那如果说你要排序的话，很简单，游标放在那个 B5 的上方、哦、然后呢资料里面自己到 A 就可以了、哦、你可以看到、哦、哇，这个地方台北市占比这么高、啊、当然如果说你希望用百分比啦、啊、其实很简单嘛，我们刚刚讲过，你可以什么把这个地方再改成值的这个部分，用什么呢？值的显示方式变成总计百分比，好，马上看出来，哇，一半以上的业绩，快一半哦，就是在台北市。OK， 那再来的话呢，哈，把它复原一下 ，OK， 这个大概只是补充一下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如果我今天希望看到什么不同部门，先看到县市，再看到县市部门的业绩对应到的业绩哈，县市部门业绩的话。那我们可以再把什么部门名称拖拉到县市的下方，这个时候的话你会发现哦，哎，台北市它每个部门的每个业绩都会显示出来。 OK， 那未来当然哦，底下这边有合计好、哦、然后呢，如果你合计每个，像有的时候我不喜欢每个地方下方下面合计的话，你可以有个方法按右键，这边有个小计有没有，如果你不想要合计的话，因为有的时候哦，像贴到那个其他地方之后还要333这个东西，如果你不要小计的话，那你可以把小计这个按右键、哦、打勾取消，它小计就不见了。 OK、哦、所以这边就要按右啊，如果要的话按右键把小计怎么样再把它打勾就可以了、哦、小计打勾，哎，小计又出来了。 OK， 所以未来如果你要不要小计、哦、可以用这个方式、哦、把它增加或减少、哦，那这样的话可以知道说那个各县市的各部门的业绩总额，旁边会列示出来、oh, OK， 那甚至你可以怎么不要合计，然后排序可不可以，也可以啊，自己到 A 帮我排序一下啊，所以你会看到、哦、业绩最多的话、哦、基本上像台北市第一名还是业务三科，所以你会发现哇，业务三科几乎都是在各县市排名在前面的，所以从排序里面也可以看到，哇，哪一个部门里面哪一科哈、哦，是这个销售金额特别好的哈、哦。啊，再来的话，第四个问题是各部门的各产品哦，所以再来就是第四个问题，各部门各产品分类啊的业绩总啊，所以哈、哦、这边的话，可能我们就是。要把什么呢？县市拿掉，好，县市移到上面，再把什么呢？产品
哦，产品名称啊，不过这边不叫产品，这边好像叫分类名称，把它拉到部门下方。哎，这样的话你会发现每一课的那个销售的东西哈、哦、会列出来，那销售金额也会在旁边显示出来。当然一样，你可以把它做排序的啊、哦，按照每一课的这个细项目再帮我做排序，啊、哦，所以你可以看到每一颗其实最赚钱的还是主机板 ，OK， 所以可以看出来排序，就可以马上把高低哦，马上可以显示出来，那就可以至少在报表里面可以看到一些哈、哦、这个数字会说话哈、哦。那接下来的话呢哈、哦，再来怎么样呢？啊，除了说呢，我们可以用同一列的方式显示之外，我们也可以怎么样？可以把那个产品分类放在蓝标签，用这样的方式显示。好，啊，两者之间呢，一个是从就是说呢，业务哪一科的什么产品，再到业务的哪一科跟它对应到的那个产品哈资料，就是说两个分类的结果其实看到的是不同的了哈。一个是主，一个是次，主要是哪一科，然后它的销售情况哦，哪一个产品的销售情况。第五个问题是说对调啊，对调其实就是什么，把分类拉过来，把部门再拉过去。OK， 那其实你可以看到哈、哦，它主要是看哪一个产品，刚刚是主要是看哪一个部门。OK 哈、哦，所以这个部分的话，当然你呈现的主要跟次要哈、哦，就会有一个不同的结果哈、哦。那第六个问题是各类的产品销售的笔数，哎，比特别说，它这边是订单数量，而不是啊、赚的多少钱。哎，那我刚刚讲过嘛，如果说你拖拉的东西，它是一个数字，它就加总。但如果你不希望它加总的话，有个方法很简单，你可以啊把这边哈、哦、一样哦，值的地方哦，值的设定有没有？预设是加总嘛，那你可以把它改成什么？项目个数就好了。 OK， 也就是说如果你拖拉到值，它如果是数字自动帮你加总，但是如果你不希望它帮你加总的话，就是改这边啊，或者另外一个方法就是你拖拉名称就好了，用名称它就是因为它不是数字，所以它就算几个、哦、所以它这边是笔数啦，所以我把它、啊、另外这个方法也是可以的，就是直接改什么，改它的项目个数，就会看到是它的订单的数量，哦，可能有的是虽然订单很多，但是销售金额可能没那么高，哦，都是小单，那当然其实不算赚钱了，哦，虽然感觉好像很多，但实际上都是不赚钱的单，哦，甚至是赔钱的单，那当然其实也不见得是对公司是有帮助的，哦 ，OK， 那这个部分的话是前面那个六个问题，哦，所以请各位也许先试试看哦，就是一到六个问题啊，后面还有七到十二问题哦，我们待会再看。然后所以请各位先试着把那个一到六的问题哦，先试着做做看哦。